我来吧，我来给他穿吧。我来帮人，看看。你在给姐姐穿裤子是不是？一大早就被鞭炮吵醒了是不是？对呀。你把衣服拿上呗，好像有点冷。来，吃早餐。妈，你做的面条呀？对，来。哇，这么大一碗啊！这个蛋是方法的嘞。土鸡蛋是不是？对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奶奶煮的面条好吃啊。来一个土鸡蛋。风雨诉悲情。这个面条可以吧？爸爸，好吃啊！是自己做的面条对吧？爸爸，自己做的面条。这是别人自己教做的。好才艺漂亮。那你吃吧。伯母的房子就在老罗他们家的后面，然后一会儿我们要去放鞭炮。今天早上7点钟就有人在放鞭炮了，一大早就把我们给吵醒了。收拾一下自己，擦个睡霜。放烟花去了。你们也来啦？你们也来看放烟花了是不是？对。先进去，小朋友，对，先进去。小冉，你们要注意安全啊！好大的烟雾呀！天哪！你们看到烟花没？没有，下来了。没有看到呀？好多大厨。在洗吗？来，你洗我给。我洗了，对呀，给我洗个洗头啊。好，小龙干，洗完了。好，那你不带姐姐好怎么洗个？哦，你不带。哦，太勤快了，给你点个赞。哎呀，你这姿势。人生上有来处，却只身超级香。这几个小朋友，我又不是刮的。你们的衣服，小冉的衣服肯定很黑了。现在才把它。小冉吃饭啦！汉堡过来，几个小朋友玩疯了吧你们？看这一头汗呀，汉堡。对，你们坐这儿。妈妈，我打个结。可以呀。你让它飞起来是不是？妹妹，你先别啊。奶奶给你们装了饭。来，也就放那吧，一会儿我给他们夹菜。还有什么？你还要？这个好不好？这个孩子吃饭了。我们小朋友一桌。小冉给你。小香了吧？对啊，客气。干杯，干杯。Yes， 可惨，汉堡2杯饮料是不是？爸爸还没吃。对呀，爸爸还没吃，我还在吵。好吃。妈，你还不去吃啊，妈？啊。这个莲藕好吃。真的。菜炒完了，挪锅了，小心烫你们俩。炒完菜2兄弟又在搞卫生。我们都已经吃完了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吃饱啊？大厨炒的菜肯定好吃呀。辛苦了，罗大厨。没事。你看，你儿子还在等你。你在等我呀？加油啊！去洗了一把脸啊？对，全是灰。全是灰，肯定啊，都柴火炒菜。干嘛？我们吃完你俩再吃。儿子比上了。这边有一桌，外面这里也有一桌。淘宝来，鼓掌，鼓掌，淘宝来，哎呀，马上快吃完了，汉堡。果然还是要爸爸来陪你，你才吃得完，是不是？慢点。昨天晚上摔了一跤，伯母他们是今天凌晨12点多钟举办的那个乔迁仪式，然后放了很多烟花，我在拍视频，然后一不小心一脚踩到坑里面去了，然后摔了一跤。今天这个腿就是走路的话非常的痛，这个膝盖这里是青掉了，来抹点我公公的这个防盗液。昨天晚上摔了之后立马就抹了，然后今天起来还是很痛。一群小朋友走来走去的。今天感觉看起来消肿了一点了。
哥哥他们玩呀。哦，你在干嘛？为什么哭啦？怎么回事呀？爸爸不哭，姐姐来了，姐姐来带你玩。走吧。要跟姐姐玩。看看这个，让我帮你画。姐姐吹泡泡给拍拍看。哇！我飞。好多小朋友。老家好不好玩，小冉？好玩。好玩啊！小朋友多是不是？